前立法院长王金平专心挥毫，写下齐心共荣，逆增上缘。大家当然好奇，要跟谁齐心？是韩国瑜还是郭台铭？这个是有网友提起的啦，所以我们今天应网友的一个要求，我有跟连先生说，以后再说吧，现在不急嘛。韩王会不急，倒是国王会早就登场。8月3日，两人密会谈了2个多小时，有没有谈到搭档参选2020？一起要为台湾的前途，那么来共同打拼。国王配有可能吗？现在也没有这个设想了。那未来呢？不清楚。那很多年轻人都会对自己的目前的处境跟未来台湾的走向，还有就是他们自己未来人生的规划，有很多很多的疑问，所以他也觉得说，如果能够在这方面多做一点，可能会对台湾的年轻人更有帮助。下一步怎么走，国王依然没给答案。不过国王两人互动频繁，倒是韩国瑜却还是无法跟郭台铭通上话。还在等郭台铭董事长的回应，但是我已经再一次去打电话，也语音信箱的留言，连续见了好几次。如果有可能的话，一定再安排的再拜会王院长。因为我个人没有拿着董事长的手机啊，所以我不晓得他大概是打到了哪一只手机，那是不是真的有打到这样？那因为董事长也没跟我们提起，所以这个部分我比较不清楚。明明人都在台湾，就是碰不上面，通不上话。国王两人对韩国瑜冷处理，也让韩国瑜的总统路拉起警报。欢迎新闻，国院庭杨植玉台北报道。